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我们首先看一下外围市场道琼斯工业指数。那道琼斯工业指数在昨天晚间出现了一个1.02%的快速下跌，这样的一根阴线呢，意味着什么呢？我们看到啊，4月13日这一天，它的开盘价是在33668，这根阳线呢是代表了一个悟空阳线，也就是说在行情当中有一根突然发生的阳线，这根阳线呢突破了震荡和平台期，它是一根悟空阳线，标志性的阳线，是在行情当中被压制了500年之后，在行情当中突然迸发出来的标志性的多头的信号。那有了这根多头信号之后呢，行情上方就可能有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日线级别上涨西游的一个预期。后面的所有的震荡呢，我们都将这些震荡看为妖怪 K 线，干扰了我们对多头行情的一个判断。所以呢，整个趋势是处在一个上行趋势当中的。但是昨天行情发生了一定的变化，这根阴线呢4月25日昨天晚间的这根阴线跌幅达到1%的阴线呢，将前面行情当中悟空阳线的开盘价跌破了。跌破之后，趋势发生改变，那么这根阴线呢就叫悟空阴线。那有了这根悟空阴线之后，下方我们要看支撑位能否支撑得住啊。这个位置呢，我们看到波谷连线连过来之后在33500点附近是有一定支撑的。如果支撑不住的话，行情就有日线级别下跌西游的一个预期。所以呢，多空在这个位置上有可能发生转变所以呢，对于美股来说，空头信号已经出现之后，对于美股的多头来讲，一定要非常小心。那么在美股高位震荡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比特币是一路下跌的从31000点一直跌到最低点是在26910 27000美金附近。但是今天早上我们看到了行情出现了一定的反弹信号。那么从日线角度来看这里的反弹信号仍然处在一个沙僧阴线的势力范围。我们观察到4月19日这一天走出了一个悟空阴线悟空阴线就是一个标志性的阴线标志性的悟空阴线出现之后，走八阶阴线和沙僧阴线。沙僧阴线后面所有的 K 线呢，都是围绕沙僧的主阴线做的震荡。那么这震荡过程当中，我们就有唐僧阴线的一个预期后面的这些 K 线呢，我们认为是一组干扰性的 K 线，也叫妖怪 K 线，干扰了我们对日线级别下跌西游唐僧阴线出现的一个预期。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把时间级别调小来看呢，在小日线级别上目前是发生了反弹和突破。小日线级别的反弹和突破呢，我们在这个位置上可以看到小日线级别在4月26日凌晨1点昨天凌晨1点出现了一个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走八阶阳线、沙僧阳线，那么上方可能会出现唐僧阳线。那么在趋势上，我们可以看到50日均线、10日均线突破了144日均线和169日均线。注意看我们这里观察的是小日线级别，那么小日线级别发生突破之后，这种突破和反弹是有可能持续的。但是呢，进入这个市场一定要设置止损。如果作为这个行情的多头来看要把止损设在27800美金。27800美金呢是144日均线形成的一个支撑位。那么行情有否可能出现持续的反弹，最终形成反转呢？我认为还是有机会的因为在周线级别上，我们可以看到这轮行情对于比特币来说，它是完成了一轮周线级别的上涨西游的。从1月9日这周开始走出悟空阳线，然后走八阶阳线、沙僧阳线、唐僧阳线前一周的行情当中走出了一个唐僧阳线之后，我们判断周线级别上涨西游结束之后，对于比特币来说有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所以呢有4小时级别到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的预期。那这轮下跌我们看到4小时级别的下跌和回调已经完成了，并且形成了一个收敛下跌的三角形，但是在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游还没有完成。所以呢，目前对于空头来说还是主要的一个方向在日线级别是一个主要的方向，但是周线级别仍然是一个上涨的大的趋势整轮行情来看，我们在这个位置在更小的一个时间级别上在小日线级别上目前出现了一个多头信号但是要把27500美金设置成止损做多这个行情。那有人会觉得这里的逻辑是混乱的其实不是因为我们观察一个事物要从各个时间周期去看周线级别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上涨的趋势，那么上一周出现了一个调整那么在日线级别上它是一个下跌的趋势，目前处在一个沙僧阳线的势力范围那么在小线级别上它是出现了一个反弹的信号。那么在小日线级别上是一个比较短线的动作，目前正在出现一个反弹。这里的反弹能否出现反转我们要看29200美金附近这个位置上它是有波谷压力的。
，29,200美金能够突破的话，才能形成重要的反转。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上，我们看到了一个小日线级别的动作。那么小日线级别的反弹，最终能否形成4小时级别的反弹啊？我们要看这个位置啊，4小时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能否形成突破啊？突破之后才能正式的打响反击战。那么行情走到这个位置，反弹已经开始了啊，所以呢，要做一个小日线级别的布局，要把小日线级别的144均线设置止损之后布局一个仓位看它能否反弹上去啊。这轮行情，美股和比特币经常出现背离，美股在高位震荡的时候，比特币在下跌。美股在昨天晚上下跌之后，比特币今天早上出现了一个反弹所以呢，高度背离让整个市场出现逻辑上的混乱。但是呢，要坚定方向。如果你是多头的话，坚定看多并且布局多单。但是这种布局呢，是要在设置止损之后布局的。如果你是现货玩家，在当前行情当中要有一个仓位如果再次跌下来，你要进行补仓那么趋势上，周线的大的周期上是上涨趋势，日线呢在调整，小线级别在反弹，行情有符合它逻辑的东西但是在未来24年和25年一定是一个大的牛市所以呢，无论行情怎样震荡，你都要对现货市场有一定的仓位有仓位才能把握未来的趋势。那就在刚刚IN 勾出现了一个快速上涨，涨幅达到了19%左右这个快速上涨呢，我们在这个读者群朋友都知道，我提到了 IN 勾，并且在昨天视频里面也讲到了 IN 勾这个上涨原因非常简单因为在这个行情的调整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一个日线级别下跌吸油，日线级别下跌吸油打到6.4美金附近的这个位置上的时候这里就存在4小时级别144均线和169均线，特别是169均线附近构成了一个支撑位，所以呢出现了一个快速反弹。同时呢，我们看到本轮行情 IN 勾表现非常活跃，从低点1.2美金到高点9.99美金，接近10美金，是达到了8倍涨幅。巨大涨幅背后呢，我们看到成交量的活跃和它震荡的活跃性，所以呢，我让大家提前布局一个 IN 勾的仓位。那么在今天呢，我们看到 IN 勾出现了一个快速上涨。那么这个上涨能否持续呢？是未知的。但是我们在小日线级别看到了一个小日线级别的上涨吸油，这个小日线级别上涨吸油呢，突破了144均线、169均线，并且我们看到小日线级别50均线和10均线也突破了144均线和169均线，这意味着下一个时间级别的突破，它可能会发生4小时级别的反转行情因此呢，对于这种活跃性非常高的，有着巨大上涨驱动力的币种是应该重点关注的。同时可以看到OAX 在这轮行情当中我们在前面收敛三角形4小时级别下跌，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做了一轮反弹行情但是走到这个位置上之后，我们看到底部出现信号。这个信号怎样产生的呢？我们可以看到底部位置同样是可以画出波峰连线、波谷连线那么在0.28美金附近，对于 OAX 这个币种就有一定的支撑，所以呢，目前出现了一个4小时级别阳线这个4小时级别阳线出现之后，很容易到达0.37美金附近，所以呢，对于 OAX 是值得关注的。同时 OAX 属于和 DYDX 同样的去中心化交易所的这个平台币那么在这个币安平台上，它的总量是非常少的，因此呢，对于它的推动往往是快速拉升、快速下跌，因为它总量少筹码并且高度集中在超级主力手中所以呢，波动性非常强。如果一旦出现突破信号的话，可以在设置止损0.3美金附近设置止损之后进行建仓进行参与。那么在昨天 ID 出现了一个持续下跌领跌的信号，但是这个位置我们看到在4小时级别上已经非常接近0.62美金的一个支撑位这条支撑位是4小时级别144均线构成的。同时呢，目前行情在下跌过程当中形成了一个非常完美的三角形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收敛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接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都是容易发生变盘的一个区域，所以呢，对于 ID 是之前行情当中超越比特币成交量的一个币种 ID 和 ARB 同时都会在一段短的时间内超过了比特币的成交量，所以呢，超级主力在这轮行情当中也被扣杀了下来，并且呢，如此大的成交量存在换庄的可能性，在
快速下跌啊，超过40%。我们看到最大下跌幅度达到40%之后，这个位置在$0.62存在支撑啊，因此呢，对于 ID 来说是有反弹到$0.8一个可能性的。那么随着比特币的反弹，我们看到 CFX 目前行情当中也有所动作。在这个结构上，我们看到一个非常规律的结构，横盘震荡形成的收敛三角形啊，跌破之后，在4小时级别上发生跌破之后，目前在小时线级别上同步了比特币出现了一个突破。要知道啊 ，CFX 每次的反弹的幅度都几乎是比特币的3倍左右啊，所以呢，目前可以将$0.3设置止损之后啊，做一个 CFX 的多头。那么在这里可能出现一个4小时级别的上涨吸油，那么上方的压力点位呢是在0.36，还有一定空间的这样设置止损。昨天在视频频道里面也提到了 LTC 这个位置上啊，日线级别144均线的一个支撑位啊，我提到这个位置，所以呢，对于 LTC 是可以进行建仓的。原因是啊，除了这里面有个支撑之外 ，LTC 和达氏啊都是一个减产币种，有一个非常高的预期，所以呢，这轮行情如果再度上行的话，对 LTC 啊突破这个平台期很容易达到$160以上啊，这个位置是非常容易发生突破的，并且呢LTC 是在站上144均线的一个反弹动作，非常容易出现双八行情，最终呢将前面4月19日的这根阴线吞没之后出现反转啊，所以呢对于减产币种 LTC 和达氏是应该重点关注的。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能够了解 K 线稀有战法这本书，感谢大家，再见。